作品48号。我们的船渐渐地逼近榕树了，我有机会看清它的真面目，是一棵大树，有数不清的压枝，枝上有生根，有许多根一直垂到地上，伸进泥土里，一部分树枝垂到水面，从远处看，就像一棵大树斜躺在水面上一样。现在正是枝繁叶茂的时节，这棵榕树好像在把它的全部生命力展示给我们看。那么多的绿叶，一簇堆在另一簇的上面，不留一点缝隙。翠绿的颜色明亮的在我们的眼前闪耀，似乎每一片树叶上都有一个新的生命在颤动。这美丽的南国的树。船在树下泊了片刻，岸上很湿，我们没有上去。朋友说这里是鸟的天堂，有许多鸟在这棵树上做窝，农民不许人去捉它们。我仿佛听见几只鸟扑翅的声音，但是等到我的眼睛注意地看那里时，我却看不见一只鸟的影子。只有无数的树根立在地上，像许多根木桩。地是湿的，大概涨潮时河水常常冲上岸去。鸟的天堂里没有一只鸟，我这样想到。船开了，一个朋友拨着船，缓缓地流到河中间去。第二天，我们划着船到一个朋友的家乡去，就是那个有山有塔的地方。从学校出发，我们又经过那鸟的天堂。这一次是在早晨，阳光照在水面上，也照在树梢上，一切都显得非常光明。我们的船也在树下泊了片刻。起初四周围非常清静，后来忽然起了一声鸟叫，我们把手一拍，便看见一只大鸟飞了起来，接着又看见第二只、第三只。我们继续拍掌，很快的，这个树林就变得很热闹了，到处都是鸟声，到处都是鸟影，大的、小的、花的、黑的，有的站在枝上叫，有的飞起来在扑翅膀。